10月11日，由美国 IFSM 国际时尚超模组委会主办的美国洛杉矶国际时装周及2022 IFSM Financial Week LA 会场在阿布兰好莱坞举行开幕式。众多好莱坞明星以及美国艺经协会会长龙啸天、银狮王总裁 Billy Cho、洛杉矶警察队顾问庄佩元、美中工商联合总会会长张勇、申春平律师、美国书法艺术学院副院长孙晓华、北美红楼书法画院执行院长何念丹、好莱坞著名导演、好莱坞时尚教授、好莱坞模特导师等嘉宾受邀出席，共同见证这一落成盛世。2022美国 IFSM 国际时装周已举办知名原创设计师及品牌时装大秀、IFSM 全球少儿时尚新兴大赛等一系列主题活动，围绕时尚设计、时尚文化、时尚艺术等核心，打造服装时尚趋势高端发布平台，提升服装品牌市场影响力，加强国际间对服装产业的文化交流、设计研发、人才培养等多方面的带动作用，鼓励更多的原创设计师、原创品牌企业积极参与发布活动。IFSM 国际时装周创办已经历时15年，前任主席 Michael Tees 为 IFSM 国际时装周的创办与可持续发展做出了不可磨灭的贡献。每年的 IFSM 国际时装周都是洛杉矶时尚产业的一次深度锻造，是最新原创新生代设计成果的一次全面展示，是洛杉矶时尚潮流的风向先导，也是洛杉矶时尚产业一年两度举足轻重的行业盛事，在洛杉矶树立了广泛的平台声誉和行业地位。本届 IFSM 国际时装周，既有时尚设计与新品发布的视觉盛宴，又有业内大咖与流行趋势的思维风暴，更有供需对话与多方合作的重磅节目，必将成为更有魅力、更加务实的时尚产业平台和展示创意、传播风尚的国际化舞台。今年是蛮特别的一年，因为今年是疫情后我们第一次在好莱坞办的是 IFSM 洛杉矶时装周，同时今年也是唯一一次我们的主席 Michael 先生不在。接下来我们会发掘比较新颖的设计师，比较有想法有特色的设计师，来把他们推上更高更好的舞台，同时我们也塑造一群比较可爱的小孩子，他们有梦想有追求，来上舞台锻炼他们自己。米笑李女士也表示，未来 IFSM 将加倍珍惜时装周的品牌价值，始终注重打造一流营商环境，为参展企业和签约项目做好精准服务、贴心服务、高效服务，为企业与品牌的发展搭建更广阔的舞台，促进各方携手共进、合作共赢。当天举办的2022美国 IFSM Financial New Star 及美国 IFSM 全球少儿时尚新兴洛杉矶大赛上，来自洛杉矶不同族裔的38位时尚新星们分别展现最美好的时尚风采，并角逐出冠亚季军等多个单项奖。华夏电台记者郝莱乌市采访报道。